是赵少康，欢迎来到 TVBS 赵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李延慧中执委、张启凯委员、陈凤馨小姐、林玉芳委员、李永平前副市长、张世刚议员，欢迎大家哈。那最近世界的局势变化真的非常快哈，你想不到的哦，叙利亚阿塞德父子哦，这个统治叙利亚54年，12天叛军就连下3个大城。然后进到大马士革，总统就跑了，哦，那现在证明是跑到俄罗斯去了，哦，之前说他的飞机上来以后，怎么突然又转回来，又消失了？很多人就说是不是这个失踪了？还有人说是坠机了，有人说被飞弹打下来了，哈，就现在看起来是到俄罗斯里面，俄罗斯保护他了，哈。那俄罗斯这个伊朗本来都是他的支持的力量。但是呢，俄罗斯最近也俄乌战争拖得欲振乏力啊，自己已经自顾不暇了。那以色列打哈马斯打伊朗伊朗现在也自顾不暇所以呢，没有人能够去管这个阿塞德。那拜登，而且呢，美国空袭12次去打伊斯兰国怕伊斯兰国因此，因为伊斯兰国人在叙利亚后来跑，那现在怕又回来了那另外呢，这个美国说要积极防止化学武器被滥用，怕这个武器被在混乱的时候都很难讲啊。川普说俄罗斯已经没有兴趣保护阿塞德了，其实也不是没兴趣了，是没有能力吧？那俄罗斯已经说他已经到莫斯科了，这个叙利亚总统，俄罗斯会给他庇护，我们看一下。连环爆炸从远处高楼看得一清二楚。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遭反叛军攻陷，据传这回空袭政府军用机场的弹药库，随后又宣布当地到清晨5点进入宵禁。إدارة العمليات العسكرية أعلنت اليوم 8 من كانون الأول عام 2024 نهاية هذه الحقبة المظلمة。وبداية عهد جديد لسوريا。政府垮台，不止一般民众欢庆，还看到有获释囚犯上街狂奔，开心大喊重获自由。但逃亡的总统阿塞德人在哪？ И сейчас сообщение с лент информагентств. Бывший президент Сирии, уже бывший президент Сирии Башар Асад находится в Москве, получил в России. 原本曾一度传出逃亡途中阿塞德座机坠毁，一家身亡。不过最新俄罗斯政府证实，他们抵达莫斯科获得庇护。After 13 years of civil war in Syria, more than half a century of brutal authoritarian rule by Bashar Assad and his father before him, we're not sure where he is, but there's word that he's in Moscow. 美国总统拜登也证实，阿塞德政权已经垮台，强调会尽全力协助叙利亚人，防止伊斯兰国威胁再起。由于叙利亚政府背后不只有俄罗斯，还有伊朗撑腰，伊朗驻大马士革使馆也传出遭到反抗军成员袭击。好，玉芳兄这个叙利亚地位到底多重要？说哇是什么重要的交通枢纽？那说这个事情比以色列什么以哈战争对于中东的影响更大，到底有多大的影响？先讲地缘上来讲它的战略位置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它紧邻着黎巴嫩，还有以色列所以呢，你看哈马斯它的援助是主要谁给的？伊朗。其实伊朗不是空运这样过去，空运量是有限，其实它是透过叙利亚转交出去的。俄国给他的东西大概也是这样子。黎巴嫩南部的真主党的武器装备很多，也是伊朗、俄国他们给，也是透过叙利亚转出去的。然后其实对于这个以色列来讲他最估计的是叙利亚，因为戈兰高地的原因。我其实应该给你看一下我在戈兰高地，但是我想这太占时间。我是刚好10年前的7月26号。我就站在戈兰高地，蒋乃清也在那里，廖正杰也在那里。那个时候炮声隆隆是什么原因？是什么呢？叙利亚的内战，炮声隆隆。那我们也去参观了约旦，在前一天21号那天，就前几天，10万人的难民营，我抱着一个孤儿在怀抱里面，小小一个孤儿，没有爸爸，没有妈妈，10万人，中华民国国旗挂在那边。因为我没有援助，就那个地方10万人，可其实
当时一共有65万的难民是在约旦的，所以你看约旦、叙利亚临接约旦，又临接以色列，又临接黎巴嫩，哦，加沙走廊这一带，所以它的战略位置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现在要讲的一件事是这样，所以我比较有信心讲，我认为这个冲突不是那么容易解决的问题了。真正的根源是什么？以阿的问题是巴勒斯坦嘛？你巴勒斯坦你怎么解决？你一日不解决巴勒斯坦问题，永远有仇恨，永远有战争。那联合国当时建议给一块土地给巴勒斯坦的立国，现在60%已经被以色列给占领了。哦，另外战争里面，像1967年的6日战争，以色列就趁这个机会把戈兰高地2/3土地给霸占了。说我们站在那边的时候，就那2/3里面的一个。接着是1973年赎罪日之战，他趁这个机会就占领我刚刚讲的60%的巴勒斯坦要建国的土地。然后接着呢，就是这一次，本来加沙走廊那个地方，为什么以色列会怕叙利亚？因为加沙走廊不是对不起，戈兰高地往下冲，就到以色列了。所以这是一个战略上最重要的位置，也是中东唯一可以酿红酒的葡萄的地方。然后他设了，后来因为赎罪日之战之后，联合国就试着设了一个缓冲区嘛，235平方公里。纳坦雅胡前2天下令把它占领了。所以你看，你占领了人家这么多的土地，尤其你杀死了这么多人，不要讲以前杀死的，就讲最近这个你杀死的。这个冲突里面杀死的人，在这个巴勒斯坦人就死了44502，这是11月初的数字，包括约旦河西岸的人。黎巴嫩南部，以色列给人家杀死了超过3000人，而这死亡人数里面70%是妇孺。你去想想看，阿拉伯人、信回教这些国家的人，他们怎么忘掉这些羞耻？一再被你以色列打败，然后你杀了人，然后你夺了土地。所以我说，你巴勒斯坦问题如果一天没有解决，你永远没有办法解决，很难啦。那以色列又不愿意啊，不愿意让巴勒斯坦去建国啊。那阿塞德垮了以后呢，这个路透社说，这是中东的重大转折。伊朗、俄罗斯在那个地方的影响力，在中东影响力慢慢也消散了哈，反而变成以色列、美国这边影响力可能会增加哈。那以色列在戈兰高地严加戒备，就刚刚大家讲哈，他就怕戈兰高地严加戒备，他直接占了。那大陆网友说，阿塞德去年曾经到杭州灵隐示警，好，那求个签，是说呢祝福叙利亚人民幸福。他说没想到这么快要实现了，其实未必啦。我们看到中东啊这些中南美常常是大家期待一个政权垮，然后出来一个新的政权。过一阵子新的政权就比旧的政权还坏，糟糕，更糟糕，更没有秩序，人民受更多的苦哦。来，凤馨，这次阿塞德的政权会垮得这么快，我想全世界没有人预料到。当然，我们如果说希望叙利亚人民幸福的话，希望他的内战能够结束，但有这么容易吗？为什么说叙利亚的位置非常的重要？其实我们在历史上都会学大马士革，就是你知道宗教所有的战争，不管是穆斯林向西的讨伐，或者是十字军东征，它的那个中心位置点都是在大马士革，所以兵家必争之地就是如此。那我先讲说阿塞德政权为什么会垮得这么快？从我的角度来看，我觉得他就是先经济崩溃了。当他经济崩溃了，他就不再有任何的力量可以撑得住。他政治上没有力量，他军事上没有力量，他经济上有多么的崩溃呢？你知道他是产油国，但是他现在的石油95%都要靠进口。你就知道他现在没有办法控制他自己的产油区，好，所以他自己没有办法生产石油，所以他们的民众的每天的生活就是一直处于一个就币值不断的贬落的那样子的一个情境。你知道我查到的资料是，他在2010年的阿拉伯之春之前，阿拉伯之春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在那之前，其实叙利亚的经济还不错啊。那时候呢，叙利亚的币值呢是50块的当地币兑1美元啊。那在去年底的时候，已经是16000当地币兑1美元。
大家去想想那个日子要怎么过。我们去想象，如果新台币万一变成这样，不是说我说我台湾会这样，而是你去帮他们想象的话，你去换位去想象的话，你就知道说他们如何的水深火热。所以，当你的经济崩溃的时候，你是无论如何都撑不住。当然，俄罗斯绝对受到俄乌战争的影响，所以支撑叙利亚的力道其实大幅度的减弱，也是其中一个重要的原因。那问题是说，叙利亚就能够真正从此就和平，然后那么可以团结，然后去好好的重振它的经济吗？它的困难度在哪边呢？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一个 HTS 啊，就是这一个沙姆解放组织呢，它现在所占领的位置大概是整个叙利亚的1/2不到。它的最北边还有一个国民军，它是土耳其支持的。它的右上角就它的东北方还有库德族的自治区，那个是反土耳其的哦。好，所以他如果跟土耳其合作，这些库德族的人就会变成他的反抗军。然后它的东边还有一块是 ISIS 的残余部队，所以伊斯兰国其实现在在这边还是有残余的势力，靠近伊拉克这一块。而它的东南边有一块是美国跟约旦所支持的革命突击队。我现在把它那个图像你一列出来之后，你会发现它还在四分五裂当中，而这四分五裂背后各自有他们的政治力量，希望掌控叙利亚。因为掌控了叙利亚，其实你就掌控了包括了地中海，然后一直通往波斯湾很重要的一个地方。所以现在叙利亚唯一的问题，它有太多的问题了。第一个就是它在国际上面，它没办法轻易选边站。虽然说刚路透社说俄罗斯、伊朗就是溃散了，然后在这里就不再具有影响力，这可能话说得太早，因为俄罗斯跟伊朗在这个地方的真正的力量还没有完全的撤退，所以就要立刻说他们已经撤退，这个言之过早。那么现在美国川普已经表明他不会介入，但他实际上面会不会暗地里介入，我们也并不清楚。土耳其这一次是认为他们赢了，因为他们觉得这股势力是他们按住的，所以土耳其觉得他们赢了。可是问题是我刚刚提了，如果这个沙姆解放组织选择跟土耳其合作，它就会导致库德族对它变成它的反抗军，而伊斯兰国的动向到现在是不清楚的，所以土耳其的情况也会对这个地方产生影响。那么以色列当然希望它能够有一个亲美的政权，那可是以色列并不想要只靠美国，所以他趁着这几天那么整个的叙利亚大乱的时候，他立刻占领了联合国当年调停，然后所设定的戈兰高地的缓冲区，那个是联合国的维和部队在掌控的。趁着叙利亚乱，他把它整个占领下来了。所以联合国的维和部队算什么？他就把你占领下来了。那这个时候呢，以色列掌握了一个制高点，所以对叙利亚来讲，就变成了有一个虎视眈眈的敌人在我的左下方，然后呢是一个高高在上，随时可以来进逼我的这种情况。叙利亚人民的苦难能不能解除？我希望他能解除，我乐观的希望他能够解除。但是目前看起来困难度还是很高的。很难了，不止叙利亚，很多国家你看到最后人民越来越苦。对以色列来讲呢，现在是越乱越好，真的天下大乱，形势大好。真的，休息一下再回来。好，这个最近的新闻真的让人家目不暇接哈，而且很意外啊。那这些人是疯了吗？南韩啊，那他的总统呢尹锡悦，那这个在野党说要继续罢免，在野党要能成功，要弹劾他了啊。其实弹劾就是罢免嘛。对。那大概还要8个执政党委员来支持。那执政党有8个愿意来支持吗？好像也不容易。为什么执政党也去想啊？这总统万一真的被罢免了，那就要换总统了。那他的当总统权力多大，各种好处、部会首长、各种资源，一下子就拱手让人了，对不对？而且他2027年才到期啊，还有3年啦，2年半啦，所以呢，他们就说，一方面谴责尹锡悦，一方面又说总理跟执政党的主席要一起共商国事，来推动国事。在野党哪有这种事情，对不对？你总统的权责怎么会有党主席
来讨论呢，也不能由总理来代替啊，等等。好，所以南韩现在看起来也蛮乱的啊。南韩的民情是很凶悍的，南韩的那个民族性哇！大家如果回忆以前，他们那个一上街头，几十万人上街头，大家记不记得？这跟我很难想象，南韩哇那个非常强悍的哈。那14号再表决能不能成功不知道。那但是他们讲说，这个国会这样子，这个一直要弹劾总统，那就会让国民感情越来越撕裂。赞成弹劾的跟这个不赞成弹劾的在国会里面闹成一团，那民间也会受到影响哈。那另外呢，执政党宣布了，说总统不参与国政了，就我刚刚讲的说这个，但是在野党的主席就讲说，这是破坏宪政体制啊。你总统不参与国政，那由你们其他人什么总理啊、执政党主席那算什么东西呢？所以呢，议长说执政党无权代行总统职务，是啊，这也很奇怪哈。但是他又怕这总统继续乱搞，执政党又舍不得丢掉政权，那另外呢，南韩司法部出手说尹锡悦呢有很多人告他涉嫌叛乱，所以禁止出境，又怕他跑了那另外呢，这个最大在野党现在提出叛乱特别起诉法，国会要表决。那尹锡悦无权否决这个叛乱特别起诉法，就认为尹锡悦这样做呢是叛乱的一个行为了哈。那另外呢说呢，中国、俄罗斯、朝鲜、北韩现在都伺机而动所以都在想说南韩这样趁乱到底怎么样能够获取最大的利益来，启凯。尹锡悦这个事情老讲蛮讽刺的他本来是要用这个外患罪他那个理由跟我们台湾看起来是有那个民进党在讲那个在野党有点像，他说有北韩这个势力，然后有立法院国会一直在斥责他，甚至要弹劾他们，然后呢，北韩的力量又控制了这个国会，跟台湾的状况好像有中国大陆那个力量看起来，然后立法院又跟民进党好像就说少数三党不过半执政看起来一样，可是你看他用外患罪要去办，然后宣布这个戒严的时候要去弄那个国会，弄到后来他自己今天可能要被判什么罪？内乱罪，要指控别人外患的时候，弄到后来是内乱，而且现在最新的，他已经被禁管了。我觉得这个事情要给我们很大的一个启示，特别是在这段时间，我们民进党的一个立院党团竟然还去呼应，还支持这个戒严，这是很严重的事情。另外，我呼应一个很重要的点，赵大哥，明天这日子您能记得？明天是美丽岛事件45周年也是国际人权日可你看，民进党到目前，我刚讲的，你看。人家南韩的民众冲出去上街去抗议，然后国内有多少一个反省？连他们的执政党自己都认为说，这段时间尹锡悦一段时间慢慢也是要下台的。可是民进党到现在，你看删了他们立法院党团挺这个戒严，呼应这个戒严的，到现在删了文，连道歉都没有。昨天大家问陈菊，陈菊是美丽岛事件的当事人他对这个事情竟然说是媒体的过度的这个解读。我们的总统赖清德到现在有没有一句道歉的话？我们现在要对着大家全国民众要讲，就是这个事情，当我们一个执政党的这个立院党团做了一个我们丢脸都丢到全世界去的，南韩的媒体也抗议了。南韩的媒体抗议所以那个论坛里面直接讲说什么是恶心的这个蟾蜍美国的大媒体也介绍了，然后连日本都介绍，因为丢脸都到国外去了。为什么这3文到现在不道歉？更重要的，我们的总统已经从国外回来了，赖清德明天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美丽岛45周年。第二个是国际人权日，全民都在等着你的道歉。当你这个立院党团一个执政党的时候，做了一个呼应戒严的这个事情，我觉得全民不能够完全漠视。我们明天等着看，到底我们的总统到民进党到底有没有道歉的一个启示？南研会中常委是，其实这件事情已经吵了，谢谢赵大哥。其实这件事情已经吵了好几天但是其实民进党的部分，当天党团，还有第2天赖总统，还有这样陈菊其实在昨天院长其实都已经再三的强调了，就是民进党绝对是坚守台湾民主的最坚定支持的政党，那民主绝对不会走回头路，也绝对没有所谓要挺戒严这件事情。那所谓的挺戒严其实是乱扣帽子，也是言过其实。那我觉得其实大家如果回去看当天，因为那个小编的发文马上就删掉了嘛，他其实在的时间很短，那所以现在在媒体上可以看到的几率其实不高，可能要花点时间去找。
我刚刚又再次把它翻出来，仔细真的看了一遍。他第一个，他完全没有讲到挺戒严这3个字，就是白纸黑字是绝对没有的。那第3个就是说，如果你看的人的解读，你要觉得说他是在挺戒严，那我要跟大家报告的是说，我看到的，我觉得他其实是同情。就是说，可能是尹锡悦总统当时发出那份声明，他说他的处境，譬如说他在国会执政党是少数，然后他遇到有境外敌对势力的渗透，对于国家安全的威胁，这等等的处境，现在在台湾的民进党身为执政党是感同身受的。我觉得这样子的处境的同理的这种心情啊的那种感受是。完全大过于说挺戒严，因为想看看了，从台湾的历史回顾来看，从戒严到解严，民进党是一路走来哦，就是为了民主、为了改革、为了反对戒严而出生、而努力打拼，一直到现在的政党。所以我觉得，如果一直要在说挺戒严这件事情啊，其实在全台湾大多数的人民还有我们主流意见来讲。民进党有没有可能挺戒严呢？他会不会是台湾最不可能挺戒严的一个政党呢？要不要仔细再看一下这篇文章？我很简短的讲，第一个，如果没有错，为什么要小编要把文删掉？第二个。一定不是有个小编啊，他如果不是民进党立院党团一些重要人看过，怎么会？是在中间或许有更重要，我提醒你哈，更重要的，全世界的重要媒体，你看南韩的媒体，我刚讲过的，是南韩的媒体直接讲，你们执政党，台湾的执政党，民进党挺南韩的戒严，美国的重要的媒体，日本，在全世界的重要媒体都误会民进党了吗？我们绝对没有要挺戒严，有没有误会你们？我觉得这是要再三的呼吁，再三的说明。这一份文为什么要很快的删文？因为他在第一时间伤害了台湾信任民主的人民的感情。然后呢，他虽然很短暂的删了文，可是他扩散出去的效果，他伤害了台湾跟韩国人民的感情。韩国人本来对台湾多么友好，对不对？台湾的那个观光客在大陆陆客不能来之后呢，韩国有一度还是台湾观光客第1名，对不对？然后呢，当韩国人民都同仇敌忾的反对戒严的时候，你不管说有没有直接出现说民进党挺戒严这6个字，可是你站在尹锡悦的同情面，你同情他的时候，你就伤害了韩国人民的感情了嘛？而且你对全世界，包含美国都非常作恶。他觉得说你南韩搞什么？你变成一个民主国家的典范，怎么突然变成了一个独裁政权呢？结果民进党也往那个坑跳下去。那这个事件说实在的，你犯了错误。不是撤文可以解决的，不是怪别人可以解决的，不是说媒体过度解读可以解决的，你就出来道歉就好了嘛。到底是谁这么莫名其妙把民进党还有中华民国还有台湾的形象全部赔掉了？你就请他出来，赖清德跟着他，现在有一个机会，礼拜3民进党的中常会，就大家一起鞠躬道歉嘛，跟台湾跟全国人民道歉，然后跟世界道歉嘛，就好啦。但是民进党不要这样，不这么做，还在那边怪东怪西，讲来讲去，一个原本就是丑恶的面孔，你涂脂抹粉，它也不会变漂亮嘛。这个事情就本身就是说，你就是要正面面对它。那另外我要再讲一点哈，因为现在呢，韩国的执政党呢做了不可思议的事情啊，他们竟然呢，只因为政党的利益。想说呢，要如何的解决民怨啊？尹锡悦呢停职，可是呢由执政党出来跟总理呢继续巩固政权。简单讲，翻成白话文就是巩固他们的官位啦。这个韩国人民怎么能接受？现在是70%的人都认为尹锡悦一定要下台，要反对，而且呢，里面去联署的，我跟各位说多么严重，包含了全智贤跟孙艺珍就是女神级的艺人都已经出来也。这个讨论这个事情了，那个整个他的年轻人各方面的反弹力道有如多么大？那现在台湾因为民进党团的错误po文呢，使得台湾的政局呢跟韩国政局本来是没有关系的，可是现在产生了共振效应。
如果尹锡悦跟他的执政党继续的一意孤行呢，台湾的执政党跟台湾的形象就会继续的受伤。所以民进党一天不道歉，一天不把人找出来，一天不止血呢，台湾的受害国际上的形象就会一天的损害下去。民进党的他觉得他已经道歉了，为什么？他是说那个总统已经讲说呢，他台湾绝对不会走回头路。那不叫道歉。对，他认为他道歉，他的宣传继续说这个不走回头路哦，而且还倒打国民党一把，说过去戒严的是国民党。啊，他现在变成这个在操作这个反逻辑，但是当时的情况跟现在的情况完全不一样，整个社会状况，这个时候不要再讲。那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说民进党挺这个戒严呢？因为他第一句话就说嘛，南韩国会被北韩势力操纵，南韩总统尹锡悦为守护自由民主体制宣布全国戒严。那你的代表说你的这样的一个第一句话的逻辑，就跟你尹锡悦的逻辑是一模一样嘛？你现在全世界只有2种人会戒严，一种是独裁者，一个是笨蛋嘛。那经过这4、5天的沉淀，看起来尹锡悦是个笨蛋，他连独裁者这个格都称不上，他既没办法掌握军队，也没办法掌握国会，就跟那个他的高中同学2个人商量之后，商量，就晚上就宣布那个高中好惨啊，然后最后倒霉是他高中同学不敢穿制服了，然后他高中同学被解除，还被告，还被这个叛乱罪被提诉，那这个逻辑其实就是很荒谬一场荒谬剧，但是我们民进党。他不但不去解释这个荒谬剧，而且我在很多逻辑很相像。第一个，死不认错啊！哦，大家就不要再讲什么小编什么，每次问题都推给小编，小编真倒霉。然后呢，这个你的 SOP 那这么重要的文章出来不用看吗？你的文宣部、你的党团总干事长吴思瑶都不用看吗？那再来任用亲人啊，这个剧跟我们台湾也很像啊。任用自己熟识的人，然后出了事呢，就把熟识人推出去斩了，还有自己呢安坐官位。所以啊，国际媒体讲，就是南韩的这保守政党，就是尹锡悦这个保守政党，基本上已经就会一蹶不振，会在未来的10年之内呢，基本上就会处于一个非常弱势，因为它会变成一个贪婪，没有办法反省，而且呢，遇到错的时候不思考怎么样跟人民道歉，还是硬凹在这个位置上。所以你在这弄一些奇怪什么。他不行使总统职权，然后让执政党来行使职权，那谁来代表总统呢？所以这是个莫名其妙，但是很可惜的，民进党就跟着这莫名其妙尹锡悦一起陪葬。休息一下再回来。